咱们直播间7000个家人们啊，公屏上已经有1000个人支持王菲了，感谢你们，感谢加入王菲粉丝团的所有家人们啊，谢谢你们加入。咱们直播间啊，没有加入的，点开这个我手指的这个方向，把这个黄色的小心心加入一下，加入个粉丝团。有些事情我真的不想搞得太明白了，他们真的有些事情做得太过分了，这次广州这个事情绝对和这个小小的爸爸脱不了关系。一会儿我们见面了，我开着直播你们看着就能看得出来了。感谢直播间啊，每一位支持王菲的所有家人们，谢谢你们。真的，故事做得好好的，为什么莫名其妙老是出现这些问题？我真的是搞不明白。小小和他爸爸在来过来的路上了，这一次的话咱们就什么事情都跟他们说好说清楚。如果他小小小小的爸爸一会儿过来了，没事，广州这个事情没事，大不了到时候赔钱公司一起赔嘛，又不是我一个人赔啊。感谢送来的这个木器，咱们送木器的这个大哥点点关注，大不了赔的话大不了一起赔嘛，没事。但是小小他啊，明天阿梅她来我生日现场啊，明天阿梅刚才你们听到了的对不对，阿梅说要来找我陪我过生日，然后明天我跟阿梅见面了，我什么事情我就跟她说清楚，说完了之后后天我就让阿梅回来上班。但是我一会儿张叔叔来了，我就跟她说好，她小小要是再来影响我的工作人员，那就不能怪我了。叫你连麦，我跟谁连嘛？我跟谁连麦嘛？这个书，你让我跟谁连麦嘛？不是，公屏上打字的人太多了，有时候你们打字我看不到。叫你连麦，跟你连麦是不是这个叔叔的？女孩子叫叔叔的这个女孩子，我跟谁连？你打在公屏上。直播间7000多个人，全部都在公屏上打字，有时候我看不到你们打字，你们不要生气嘛啊！跟我连麦啊！来，你。我看不到你连的嘛，我看不到你连麦的嘛，这个开心果，你抢先连麦一下。你这个连麦有两种，有一种是普通连麦，有一种是抢先连麦。抢先连麦的话，它需要刷一点礼物，是不是？然后我才能看得到啊，不是，它需要那个扣一点抖币才能连，是不是？你们连的人太多，那个普通连麦里面连的人太多了，我看一下有多少个，有187个人在找我连麦，我跟谁连嘛？我跟谁连？你们太多了，我连不过来的嘛。跟阿梅连麦，阿梅已经连过了，刚才连过了，她说她明天来找我。跟人，我跟谁连麦？跟家人连麦是不是？不是，这太多了。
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这个开心果来，来开心果，我念你了，你接一下吧。喂，喂，啊，能听到吗？能听到。哎，王飞。哎。那个小小太坏了，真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他太坏了。一会儿我前天晚上阿梅请他们吃饭，还有那个曲布他们三个吃饭吃火锅，然后曲布狠心的宰了阿梅，知道吗？怎么宰了？阿梅为什么？他吃了好多，他就是说叫小小，过来让他请他吃个饭，很久没见面了，然后把这些事情说清楚，让他帮你嘛，不是你公司出了事吗？哦，他说叫小小帮你。阿美让小小帮我是不是？对。怎么可能？小小他说他如果说我怎么可能嘛？是啊，他就说如果说小小帮你的话，小小有要求叫阿梅回去跟那个结婚。那后面呢？后面怎么决定了？后面阿美没有同意。阿美说你非要我回去吗？他说你这个条件你非要我回去吗？如果说你要我回去的话，是如果你要真的帮得上王菲的话，他说我就可以回去。有这个事情吗？直播间家人们有这个事情吗？你问直播间的家人们，你问。你们来，咱们直播间7300多个的家人们啊，看到了的，给我打个看到了来。都看到了这个，我没有说假话。那我不知道阿美他没给我打电话说这个事情。哎呀，阿美直播间的家人们都替阿美着急，阿美他就不说，知道吗？小气死人，真的把直播间的粉丝都气得不得了。他就说阿美不配做你的女朋友，知道吗？他说你算什么东西？这样子姐，他说你妈妈也不喜欢他，你妈妈也不喜欢他，你也不喜欢他。他说你妈喜欢小小。我妈妈喜欢小小。对。我妈妈阿梅她又没见过的嘛，没见过阿梅的嘛。是啊，他说你妈妈不喜欢他。他说你是什么身份？不是那个小小挑拨离间，小小挑拨离间，他就是故意惹阿梅。我们两个这个事情，你说的这个事情我是不知道，但是阿梅小小惹阿梅我们两个的事情的话，已经不是一次两次了，已经很多次了。所以我刚才对呀，我叫那个小小的爸爸过来的时候，一直在看你们两个直播嘛。所以刚才我叫小小爸爸过来的时候，我就让小小也跟着过来了，然后一会儿当着这个张叔叔的面把所有的事情跟他说清楚。是如果公司能一起开就一起开，如果还要这样子互相捣乱的话，那就开不了就算了。真的年纪轻轻怎么这么坏的心啊，我也没看出来。对。人家阿美这么善良，他还要处处为难人家。还威胁人家。谢谢姐姐，你说的这个事情我知道了。一会儿等他们小小和他爸爸过来了，咱们再说这个事情，当着他们当着你们的面说，没事。好，那姐姐我知道了谢谢你辛苦你了不谢不谢。好。真的特别从心里面感谢这个姐姐是为了我好，为了阿美好，算是真正的把王菲当成一家人替我操碎了心的，真的。来，我们直播间8000个家人里面，像刚才这个姐姐一样当心王菲、支持王菲的有多少个？像刚才这位姐姐一样支持担心王菲、支持王菲、希望王菲好的，给我打两个字支持，让我看到你，我看一下有多少个。
真的太感动了。有那么多人支持，是不是？谢谢你们，感谢直播间每一位支持王菲的家人们啊！来，咱们直播间家人们啊，现在小小和他爸爸来了，已经到公司门口了，我们现在等他们，马上到了啊。一会儿我们讲话的时候，你们公屏上那三个字打在公屏上啊。哎，坐，张叔叔。喝酒没？啊，坐坐，你们坐。王哥哥，我跟你说啊，就是这几天啊，我刚才不是说过来也是，你坐不坐？没事没事，你坐你坐。你坐。我不用坐，我不用坐。你要坐，你要坐，快坐，快坐，快坐嘛，你坐。坐。我不是说有事情要跟你说吗？什么事情？你说。最近阿梅。